大家好，我是可嘉妈妈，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在看视频之前，请给我点个小爱心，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春天天气转暖，早晚温差比较大，忽冷忽热又多风，易受风邪而感冒咳嗽。春天容易气候反常，如果不注意做好保暖措施，着凉之后就容易出现感冒、咳嗽等症状，身体素质也比较差，或者是免疫力比较低下的人群，比如小孩、老人以及孕妇等等，抵抗力比较差，容易在这个季节感冒、咳嗽。感冒时最常见的特征就是咳嗽啦，长期的咳嗽会导致喉咙沙哑，严重的时候会出现失声等情况。治疗感冒、咳嗽除了吃药以外，还有很多食疗偏方，它们治疗的功效甚至盖过药物。其实中医很早就认识到食物不仅能营养，而且还能够治疗疾病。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秘方，对于润肺止咳效果非常的好。首先我们来准备3颗的毛根，有新鲜的也可以用新鲜的。所谓的毛根又叫做白毛根，毛根味甘苦，性寒，归胃经、小肠经。白毛根的功效主要是凉血、止血以及清热利尿等功效。毛根具有调节免疫功能的作用，对于巨噬细胞的吞噬功能有加强的效应，可以增强机体的免疫功能，从而有效的调节免疫能力，增强体质。毛根最重要的作用就是润肺，毛根可以入肺经，对于肺部健康有非常大的益处，可以缓解肺热、肺燥，达到润肺的目的，并能够消除肺部和气管中的炎症，改善肺热、肺燥导致的咳嗽、气喘、痰多等现象。另外，毛根还具有利尿的作用，因为其含有丰富的钾元素，在临床上常用于治疗水肿和热淋疾病等。毛根的抗菌作用也是比较强大的，可以抑制多种病菌感染。我们用清水把毛根清洗干净，然后捞出，直接放入砂锅中，再加入多一点的清水，先开大火把它煮开，再转小火煮上15分钟，把毛根的营养成分煮出来。接着我们再来准备1小节的铁棍山药，先用削皮刀把山药皮削除干净。山药它在我们日常生活中是很常见的一种食材。山药它不仅营养，而且药用价值也是非常的高。山药能够健脾益胃，山药中含有很多淀粉酶或者是氧化酶，有助于脾胃系统功能恢复，以及能够平补脾胃，对于脾胃系统疾病有治疗的效果。山药还能够益肺止咳，山药中含有滋阴、润肺等作用的物质，并且能够益肺气、养肺阴，对于肺虚、久咳的疾病有比较好的治疗效果。所以咳嗽、咳喘、痰多的朋友可以多吃一些山药，效果非常的显著。山药还能够降低血糖，山药虽然吃起来黏黏的，那是一种粘液蛋白，可以有效的降低血糖。对于主食、碳水化合物相比，山药含糖量是比较低的，糖尿病患者可以多食用山药来降低血糖。总体来说，山药对于平时的日常生活中和临床上都有丰富的营养价值和治疗效果。去皮后的山药，我们把它切成薄片，切好装入盘中备用。再来准备3个马蹄，清洗干净外面，再用刀把皮削除干净。马蹄的学名是薄芪，马蹄营养丰富，含有蛋白质、多糖、维生素、钙、磷、铁、胡萝卜素等营养元素。马蹄它不仅是鲜甜多汁的水果，它还是一款非常好的中药材，具有很好的医疗保健效果。马蹄味甘性寒无毒，有温中益气、清热开胃、消食化痰之功效。中医认为马蹄性味甘寒，功效清热化痰、生津开胃、明目清阴、消食醒酒。平时咳嗽、痰多、咽喉肿痛时，都可以吃一些马蹄。马蹄可以煮汤、煮水，也可以和冰糖、蜂蜜联合煮熟后吃，口感也比较好，而且有较好的止咳去痰、补肺的作用。
针对呼吸道疾病，使用马蹄有辅助食疗作用。去皮后的马蹄，我们把它切成薄片，切好装入盘中备用。再来准备1小个胡萝卜，先把胡萝卜皮削除干净。胡萝卜营养丰富，含有水分和多种维生素，还含有丰富的胡萝卜素，主要能够起到清热解毒、化痰止咳、益气等功效。其中还含有大量的维生素 A， 可以预防呼吸道感染，促进人体生长发育，同时对于夜盲症治疗也有很大的好处。此外，胡萝卜没有太多刺激的味道，对于咳嗽有缓解的效果。人体咳嗽的时候，营养状况会比较差，营养支持非常的重要，而胡萝卜具有比较好的营养价值，可以增加患者的免疫功能，一年四季都可以食用。去皮后的胡萝卜，我们只要1小节，然后把它切成薄片，切好也装入盘中备用。这个时候，我们的毛根水也煮好啦。毛根的营养物质都已经融入汤中啦，我们用漏勺把汤渣给它捞出来，然后把马蹄、胡萝卜也倒进来，再用勺子把食材搅拌一下，防止粘锅底。制作视频不易，亲爱的朋友们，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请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吧，也可以在下方评论加1，非常感谢您的支持。搅拌均匀后盖上盖子，用中小火继续煮上10分钟。时间到后打开盖子，然后加入几颗冰糖。加入冰糖不仅可以增加口感，而且冰糖的功效有补中、和胃以及润肺止咳，对于治疗肺燥、咳嗽能够起到一定的作用。对于肺燥、咳嗽以及痰中带血的症状，能够起到润肺止咳的作用。用勺子把冰糖搅拌至融化，就可以关火装碗开吃啦。毛根搭配马蹄、山药、胡萝卜，止咳效果非常的好。无论你是感冒引起的咳嗽，还是久咳不止的情况，都可以很好的起到止咳润肺的效果。这款养生汤喝起来，它的味道是清甜，口感脆爽，非常的好喝。不管是老人、孩子都特别的喜欢喝。如果咳嗽比较厉害，而且有痰又特别难咳出，可以1天喝上2次。对于润肺化痰效果真的是非常的好，喝1次基本上就能感觉到效果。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试哟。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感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